你要写扬州，就不能只写扬州，要写豆蔻梢头，写江湖载酒，写李白的烟花三月春水东流，写姜夔的空城千角深情难休，要写琼华，写月光，写扬州道上打马而过的一位少年郎，写嵇康一曲广陵绝唱，写小度10年大梦新凉，要写桥边红药，写玉人吹箫，写青山隐隐水迢迢，写满楼笙歌红袖招，再写早市熙熙，写夜寂攘攘，写天下二分明月夜，写春风十里满画舫。罢笔之时，一枕黄粱，瘦西湖畔灯火朗朗，古今一瞬，千年回望，维扬还是维扬。